大家好，今天与大家一起讨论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中日之间会不会爆发军事冲突？那么这个问题呢，可能对很多网友来讲可能会感觉比较遥远。为什么呢？因为在东亚地区的安全形势当中，那么大家比较熟悉的呢，就是有一个常规性的火药桶，就是朝鲜问题、朝鲜半岛。另外两个呢，是近年上升为这个东亚地区区域安全形势最紧张的地区，一个呢是南中国海地区。这个体现了中国对外扩张与区域周边国家以及美国产生了正面的冲突。第二个这个热点地区或者安全形势最危急的区域呢，是台湾海峡地区。那么中国加强了对台湾的武力恫吓，甚至是武力的威胁，那么这个也成为全球关注的焦点。那么有一个地区安全冲突的这个焦点性的这个区域被大大低估了，尽管国际舆论也持续在报道，但是对它的危险性显然是低估了，那就是中日之间长期纷争的这个尖阁群岛，或者中国叫钓鱼岛。那么为什么说这个问题，这个区域的这个安全问题被大大低估了呢？那么我们来一起分析一下，看看这个地区它究竟发生了哪些变化。在过去的一年，由于全球面临疫情，那么中国在3月份到4月份，它的疫情发生了一定的好转，得到一定控制之后，中共呢，它就利用这样的疫情明显的加大了这个对外扩张或者对外这个军事行动的这样一些步伐。那么全球比较关注的呢，主要还是体现在中共它大大加大了对台湾的武力威吓的这样一个频率和强度，他派军机骚扰台湾的次数达到历史上的最高峰。但是另外一个问题呢，被国际舆论忽视了。在去年一整年，中国的这个海警或者中国的这个官方的这个船队控制钓鱼岛区域的时间，甚至超过了这个日本这个官方船队到钓鱼岛地区执法的时间。这是个什么概念呢？就一年365天，在去年2020年，中国的海警船到钓鱼岛群岛进行所谓的执法，长达333天。你看365天，中国的他就派去了333天。那么还剩20-30天，为什么他没去呢？全部是因为台风。如果不是台风，他每一天都会去。那中国为什么会这样的行动呢？它实际上中国它在做一种既定事实，就是钓鱼岛你日本也没驻军，好，你说是你控制的，是你在管理，那我去的时候比你还多，我管理的时间比你还长，那究竟谁在事实上进行管理呢？这个是中共它背后的逻辑。所以中共它从2020年开始，它对钓鱼岛的问题呢，它改变了策略。它一方面跟你争吵，另外一方面它要造成既定事实，我天天去，你不一定天天去，我天天去，你去我也去，你也不能赶我走，你拿我也没办法。那么好了，那么现在国际上讨论钓鱼岛问题的话，那都有一个事实前提，就是说日本现在在控制钓鱼岛。那如果我去的时候比你还多，或者我去的跟你一样多，凭什么说你在控制了？那我也在控制。所以这个中共的这样一个策略日本人是没有估计到的。他们经历了去年1年，才突然发现，原来中共他要制造一种事实上拥有钓鱼岛，这个是日本始料不及的，或者是坦率来讲，应该是日本人的一种战略误判。那么日本人在这样一种战略误判下，也没有很大的发作，还邀请习近平访日这个如果不是疫情的问题习近平早就带着夫人去看樱花去了。但是由于疫情呢，还一推再推，日本呢还是希望那个习近平能够去。但是经过了去年1年的这样一个检讨之后，日本人发现中国是一点友好的姿态都没有，而且呢越来越大胆。那么针对这样一种情况，那么中日之间呢，他就会重新检讨双方的关系。但是在日本还在琢磨不定，还在检讨的时候，那么中国他又往前又走了一步。那么今年1月23日，中国他就公布了他批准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海警法》，而且这个海警法呢，从今年的2月1日开始正式实行。那么这个海警法它最大的特点或者最核心的内容是什么呢？它就是行使了一个重大的这个动武权的授权。过去中国的海警向外国的船舰进行开火，那么必须要得到北京的批准。那么这一次的这个中国的海警法，它就授权海警的这样一个部队舰船，他们可以自动的行使这样一个开火权。
这个就了不得了，因为你这个就很容易，因为中国的这个海警船嘛，中国的这个海军有些素质也很低，这个海警嘛还属于武警的，那个就比中共的这个解放军的素质还要低。那么他们这些被授予了这个开火权，而且呢，现在在中国呢又是一种宁左无右，你看个个都是气焰非常嚣张，而且是视死如归，就像那个 IS 一样的，因为这个能够得到一些宣传啊、宣扬啊，所以这个很容易造成一种擦枪走火。那么中国通过海警法之后呢，国际舆论呢关注的焦点就还是在中日关系上，因为大部分认为他这个海警法是冲着日本来的，是冲着钓鱼岛来的。因为这个海警法颁布以后，中国有海上边界或者有海上边界争议的国家，普遍对这个呢没有引起很大的波澜，只有日本国内引起了很大的波澜。因为从日本来讲，这个尖阁群岛，中国你去年365天，你用了330天围住这个钓鱼岛，你这是什么意思呢？而且钓鱼岛日本事实上的管理，这个国际是公认，那么你这个天天弄船去围，那日本应该是保持了非常大的克制。但是在这种克制呢，你并没有换来中共的收敛，他又进一步授权这种动武权，那么就势必非常容易发生擦枪走火。但是你面对中共这样一种咄咄逼人，日本能采取什么办法呢？那么日本他没有办法，他必须要做出一些回应。你劝中国磕头那是没有用的，那中国他是步步进逼，得寸进尺。那么日本呢，他在1月29日就召开了由首相、财务大臣、外务大臣、防务大臣参加的这个国家安全保障会议，专门研究了钓鱼岛和中国的这个海警法。那么在上周2月26日，日本政府就宣布，就日本的海岸警卫队对任何企图登上钓鱼岛的这样一个外国船只和人员拥有开火权。你看，你那边授权海警开火，这边呢，日本他就授权了这个海岸警卫队这个开火权。你看这个呢，就是形成了一种剑拔弩张，这个是非常危险的。因为你把这个开火权都授予这样一个舰艇上去了，那这些人他怎么想的，你很难讲。可能是因为那样一个水手，或者是那样一个舰长，可能是因为一个失恋，或者是因为一个这个赌债输了，他都有可能是动刀动火的。所以这个呢，就给这个中日的安全形势带来一个突变，而且这样一种发生擦枪走火的可能性远远高于南中国海和台湾海峡。因为南中国海和台湾海峡，它的开火权都还是在北京，他不敢轻举妄动。但是在钓鱼岛这个问题上，中共把这个开火权授予了这个中国海警，甚至海警的一些舰艇。那么这个呢，就给这个地区的安全带来了非常大的变数和危险。那么在这样一个非常危险的这样一个状态下呢，上周这个拜登政府又出现了一个重大的失误。它出现一个什么样的重大失误呢？2月23日，美国国防部的发言人科比，他在记者会上，他就有关尖阁群岛或者钓鱼岛的问题，他做了一些表态。他说，我们在这个主权问题上显然是支持日本的。这个科比这个话一讲舆论哗然，因为他这个表达与美国政府包括川普政府表达是完全不同的。因为美国政府历来表达就是2句话，哪2句话呢？第一是在尖阁群岛的主权问题上，美国保持中立。第2句话就是美国认为日本拥有管辖权，那么美国站在日本一边。你看他的这个美国，他这个表态他是非常清晰的，就主权我不去干预，我不说是谁的，但是现在是日本在管辖，那么我支持日本。同时呢，美日双方的首脑反复确认，这个保卫钓鱼岛适用于美日安保条例。那么国防部发言人23号做了一个主权，美国认为主权是日本的以后，这个引起了非常大的震动。首先日本的这个外务相茂本敏充，他就当天2月23号当天他就表态，他说非常欢迎美国国防部的这样一个表态。他说这个表态也符合两国领导人明确的钓鱼岛适用于美日安保条例。那么日本政府欢迎美国政府的这样一个最新表态。日本的庆应大学的知名教授西谷雄一也发表了一个评论，他认为美国国防部发言人科比的这个表态是一个大事件，并且呢，他认为根据这个表态，他判断，他说这反映了拜登政府在美日这个安保问题上走的比预想的
还要多。那么这个呢，就是得到了日本舆论的这个普遍的欢迎。那么对中国来讲呢，他显然对这个事他是很恼火。但是27号就4天以后，27号美国时间的这个星期六，就昨天，国防部发言人科比他突然召开这个记者会，他在记者会上讲说，我23号我说的这个尖阁群岛的主权问题那个观点是错误的，我表示抱歉。那么进一步重申美国对尖阁群岛的主权问题上的立场没有改变。那什么意思呢？他就回到那2句话，就第一，在尖阁群岛主权问题上，美国保持中立；第二，美国认为日本对尖阁群岛有管辖权，那么美国呢是站在日本一边。他这个一讲之后啊，这个在日本就炸锅了，你这不调戏人吗？你23号你美国国防部你宣布这个尖阁群岛主权是日本的，日本人也对美国人进行感谢了，你这突然又反悔说错了，又回到原来，你这不把日本调戏一下吗？好，那么你这个都能变，你其他的还会不会变呢？你这个尖阁群岛适用于美日安保条例，那个会不会变呢？那你美国是不是又要再重申再保证呢？所以这个弄得就非常窝囊，这样一个外交事件，它给这个美日互信，给美国的国际信誉啊，它是带来一些伤害的。而且这个显然不是口误，因为这个科比啊，他是个老牌发言人，他说尖阁群岛的问题不只说这一次。那么这次这样的表态显然是得到了某些方面的受益，那么最终被迫改变这样一个肯定是得到最高层的。坦率来讲，这很可能是直接来自于拜登的干预，或者是布林肯的干预。但是这个对中共来讲呢，他就捡到枪，他认为美国知错就改，你这个还是回到你原来立场上去，他就嘲讽日本，你日本呢，这个你高兴太早了，美国人呢没有那么真心帮你的，他也想利用中日之间的矛盾，所以中国的党媒啊又趁机来挖苦嘲讽这个日本。但是中共党媒他就不会报道说美国人家宣布再次重申与日本站在一边，认为日本具有管辖权，这个中共他不报道，他只是说美国说主权是日本的，人家变了，人家否认了，这个4天前人家认为是的，现在人家又认为不是的了，那么让你日本的空欢喜一场。那么日本对这个问题啊，LT 认为他的政府头脑还是比较清醒的，因为这个问题的本质根源并不在美国，而是在中国。所以说今天日本官方他就放出一个消息来，就是说今年年内习近平想访问日本呢，几乎不可能，因为习近平访问日本不是日本着急，是中国着急。中国派这个王毅去了2次，还很不情愿推迟，一直想促成习近平访问日本。因为从习近平来讲，他希望能够制造一种国际舆论，他与谁的关系都好，就是与美国关系不好，那肯定是美国不对。因为他对欧洲来讲他基本稳住了，那么对亚洲来讲他搞定了南韩，那么现在就剩日本。那么日本呢也有意呢在经济上维持与中国的合作，那么呢习近平就想促成呢日本在美中的冲突当中不要站在美国一边，那么这个是习近平的一种幻想。但是呢习近平呢他还是保持一种很强势，他就要去日本。那么面对这个中国在尖阁群岛这个问题上这样咄咄逼人，日本人呢应该说在短期内他丢掉了一种幻想。所以今天日本政府他发出消息，今年内习近平也去不了日本了。那么这个就是中日关系啊一个最新的一个动向。那么 LT 认为，为什么说中日之间发生军事冲突的可能性比台海发生军事冲突可能性还要高呢？主要是因为中日有关钓鱼岛的防卫上都下放了开火权，你这种开火权的一下放，它就增加了这个不确定性和大大增加了这个交战的风险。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呢， LT 也不认为一旦发生军事冲突之后就会引发两国的全面战争或者地区战争，这种可能性并不大。因为它跟这个台湾不一样，台湾一旦擦枪走火，它很可能是引爆台海之间的一场战争。那么这个钓鱼岛这个呢，它容易擦枪走火，但是呢两国还不至于到包括美国在内为了钓鱼岛进行全面开战。但是可能性很大很大的是，习近平他为了彰显他的这样一种对外的这样一种气势，特别是在中国共产党这个建党100周年，在今年他为了显示他的强硬，而且呢中国共产党70多年对中国人的教育，仇日的教育，他来满足一种这个中国国内的民粹主义，他也很可能是让中国的海警呢在钓鱼岛去开几枪打几炮，尽管是可能双方互有开炮，那么习近平他在中国建党100周年来进一步确定他在中国共产党历史上的地位，那么习近平他很可能会铤而走险做这件事。那么显然无论是日本还是美国，显然没有做好这样一种准备，没有做好应对习近平他首先
进行武装挑衅，在钓鱼岛武装挑衅。因为从现在日本和美国的安全防御来讲，他们认为还在第二线，就第一线呢还是在台海。而且日本呢也并没有明确表示会参加这个台海战争，但是他说他要提供帮助，他认为他还在二线。但现在中共呢把这样一种军事的威胁啊，他绕过了这个一线，他直接并到二线来，二线比一线还要危险。那么这样一种形式呢 ，LT 今天为什么拿这样的问题与大家一起讨论呢？就是 LT 感觉就是国际上对钓鱼岛可能发生的军事冲突这个大大被忽略了，或者被低估了。而且呢，习近平在钓鱼岛这个问题上，他进行一些擦枪走火，进行铤而走险，对他的政治上来讲是有帮助的。因为习近平他现在努力的装扮成他是中国共产党历史上集大成者。你看中国共产党进行这样一个扶贫攻坚这样一个活动，这个进行了几十年，但是习近平他把这样一个功劳完全算在他个人身上，他把时间缩短了又缩短，他把这样一个脱贫的这样一个计划或者这样一个任务，他把它只让胡锦涛沾了一点点边。实际上这个中国的这样一个脱贫呢，或者扶贫这样一个从邓小平时代就开始，但是他把它斩断，他就要是他来做集大成者。那么在中日这个问题上，特别是在钓鱼岛这个问题上，中共他始终没有取得突破。那么习近平他通过去年1年，他找出一个新的路子，他实质性的拥有钓鱼岛。我的船天天去，你不一定天天去，我的船偏偏围，我下一步我还要开枪驱赶你。那么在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呢，它极容易造成这种军事冲突。那么目前呢，日本和中国的海军都在钓鱼岛这个附近进行隔海相望，两国的海军并没有去接近。那么目前接近的就是日本的海岸警卫队和中国的海警。那么在中国海警取得了开火权之后，那么日本呢，在1个月之后也赋予了日本海岸警卫队的开火权。那这下让这个地区的安全形势陡然上升，非常危险。所以说今天 LT 讲这样一个话题与大家一起讨论呢，也希望网友们能够关注钓鱼岛的事态变化。今天呢就与大家讨论这么多，谢谢大家收看。